位于波兰西南部奥德河畔的第4大城 Wrocław。这座城市历史悠久，地处欧洲交通、文化与政权交汇的十字路口，历经多次政权更迭与民族融合，被誉为波兰的威尼斯。从 Dresden 出发，先搭乘一班车前往德国边境城市 Görlitz 对岸的波兰城市 Zgorzelec， 再转乘波兰地方火车。Görlitz 和 Zgorzelec 被视为姐妹城市，原因在于这两地其实原本就是同一座城市，但因2战后欧洲边界的重划，被奥德尼斯线分割，西岸成为德国的 Görlitz， 东岸则归波兰，命名为 Zgorzelec。我们现在已经到那个 Zgorzelec 的车站月台上，那我们要等下一班车到那个 Wrocław， 然后大概要坐2个小时。然后一个小 tips 就是买票的时候要记得到这个波兰的铁路买，不要用 DB 或什么买，因为价钱差非常多，差一半吧。对，甚至超过，因为 DB 给你的票是那种通用型的，但这个的话，车来了，蛮新的。其实波兰近几年他们的经济成长率好像在欧洲已经是可能排第1名，好不好？那是光速成长当中，因为其实他们很多德国的，他们受益于很多德国的经济，很多德国在那边开公司啊或生产，那他们也从这边就是学到很多东西，然后也现在变成自己的力量，所以他们说不定几十年后就超越德国，这是有可能的。火车超级新，这个告示牌，这叫什么？荧幕超巨大，对啊，而且很清楚，每个时刻表都很清楚，非常的新。然后这边也不算是离他们的首都非常遥远，所以也算是偏远地带，就有这样的建设，我觉得不错。中央车站，今天非常的温暖，是第一。我们现在要先到我们的 Airbnb 去了。我们进来，我们这个3天要住的 apartment， 没错，是自助 check in， 就在老城区的，还不错是一个像 studio， 超级干净。对啊，而且还有厨房，超赞，厨房还有洗碗机哦，跟我们家的超像，很漂亮而且位置又很好，去看下厕所。哦，很不错那大家有看到这个小矮人铜像，就是在这个城市很有名的一个著名的象征，就是他们在以前就是还在那个苏联统治时期，他们就是有画一些画作，就是用这些小矮人，然后加上一些 slogan， 就是标语，可能去抗议这个共产的政权。那后来在就是比较近代之后呢，他们就是想说，可以把这个小矮人就做成铜像，然后放在就是各个城市不同角落里，而且每个小矮人都有一些不同的样貌，跟可能在做不同的事情，然后就是也可以让游客去寻找这些小矮人，就还蛮有趣的。现在到 Wrocław 的老城区啦，那后面这个呢，就是他们的老市政厅。它从大概13世纪的时候就开始建造，然后听说盖了200多年，然后大概在1500年左右的时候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然后持续一直保存到现在，跟当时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所以算是在波兰这边保存很完整的一个这个中世纪的风格的市政厅。
那它的特色就是一种哥德式的建筑。那 Vlortsworth 这个城市其实是蛮欧洲的一座，在文化上非常欧洲的一座城市。为什么呢？因为它中间经历过非常多不同王朝啊、不同民族的，不能说统治啊，应该说不同种的人住在这里。那它在大概西元1000年的时候，这座城市就已经有记载，那时候就成为一个主教区。那 Vlortsworth 其实就是那个时候的主人公的名字，就叫做 Vlortsworth。那他在大概13世纪的时候呢，蒙古人就打到这个城市来，非常厉害。那打到这座城市，很多人都吓跑了。那为什么人潮又回来？就是那个时候，这座城市又被赋予了那个马德格堡的那个城市权。那就是说，赋予了这座城市有很大的自治，还有商业的这种活动，所以很多人又开始搬到这座城市来。后来呢，这座城市就属于那个波西米亚王朝。那之后呢，又变成哈布斯堡王朝。那之后，哈布斯堡王朝又变成神圣罗马帝国。到最后呢，其实这个城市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属于一座日耳曼的城市，就是在过去的这几百年，其实它使用的主要语言都是德语。那这座城市它的德文的名字就叫做 Breslau。但是在2战之后呢，就是那个时候2战的末期，就是纳粹德国就是控制了这座城市，然后同时在2战期间也对这座城市进行大量的清洗，很多犹太人啊、波兰人啊都被不管是被赶走，或者甚至被屠杀。反正这座城市当时就是住了非常多就是纯种的德国人。在2战结束之后，因为德国就战败了，所以当时的签订的条约就是在德国的这个奥德河以东的领土就是要归还给波兰，所以这座城市因为它是在奥德河以东，所以就是又归回波兰。那很多的德国人就离开这座城市，那有波兰其他地方城市的人呢，就移到这座城市来，所以这座城市重新被波兰人就是注入了新的血液，然后又让这座城市变成现在这个样子。这一条河呢，就是穿过那个 Vlortsworth 这座城市的河，它叫做 Oder。那其实 Oder 这条河会一直流到德国和波兰的边境，那它就是这条河也把德国和波兰都分开，就是作为2国之间的一个界限这样子。我们现在来吃这边最有名的一间饺子店，叫做 Piero Garnier。然后我们在外面等了一下，今天是礼拜4，但已经超多人的客满，所以如果平常要来，建议不要假日，不然就是要中。但现在是复活节，可能跟复活节有点关系。假期啊，对。因为它有很多种不同的饺子的口味，然后还有分你要勾有就是水煮的、煮沸的那种，还是你要用烤的，然后还可以再炸。然后我们决定就是直接点一个 mix 的版本，这样就是可以把所有的可能一次都吃到。它的特色呢，就是它这个汤汁啊是用就是裸麦加上水，然后发酵很多天之后再拿来煮的，所以据说它有天然的那个益生菌在里面，然后就会配一些香肠啊，最重要是要有这个切一半的水煮蛋才是正统，有时候会放在面包里面吃。对。哦，我们这是2人份的拼盘。这个是potato pancake 薯饼，然后这边的是 boil 的饺子，就是水煮的，但是我们有一半有让它去煎，就是会比较 crispy。然后对，这几颗比较大的是用烤的，然后是有干嘛？各种有不同的麦，它的面皮的对对对，然后这边是有 dipping， 但我也搞不清楚是哪一些口味。我们都说。对，我们就是什么都想试，我们就是全部用 mix。在波兰文里面，这个饺子是这个饺的意思，其实跟中文应该也蛮像的。哦，是哦。对。就是长得像那个饺。对。是什么？这应该鸡肉了。鸡肉。鸡肉 cheese。
换吃一颗水煮的。切口原味，是什么？玉米，这有一点辣。这蘸酱刚知道是什么了。这个是应该算什么 ？Sour cream。然后这个是蜂蜜芥末，这个是奶油蘑菇，然后这个是salsa。哦，好吃，都很好吃。其实它这个2人拼盘，我觉得可以4个人吃，然后再点一些它的酸菜之类的。对。在他们这个市政厅旁边就是一个餐厅，然后大家就坐在路边这边喝酒。这里是一个很可爱的房子广场。这个花店呢，从下午不知道从几点就开到现在。这个花店，哎，有人要去买花。10点多。你刚才说没有人要买。这时候。波士林这边有一些神奇的角度。像不像台北？餐厅里面这么兴奋，这么兴奋，这是我这辈子看过最大的猪脚。